黑色轿车被拖掉车掉起，后面还停了一辆大客车。挡风玻璃碎成蜘蛛网状，钱包、心肝、整个被撞烂。前方还有两台白色轿车同样被拖掉车掉到车上，其中一台引擎盖翘起，后车门更是整个被撞凹，车窗全碎。31号上午，国道1号北上5.1公里处发生一起5车连环撞的车祸事故。这个是好，哎，没有受伤，都没有。这个这个，刚刚说有7安全带。其中肇事的拖板车车祸发生当下直接开走，肇事逃逸。如果云南报警结车及部自小客车在内侧车道擦撞后，云南报警结车未停留于现场。好在这起车祸没有造成严重伤亡，只有3人受到轻伤送医治疗。在宜兰同样发生一起肇事逃逸车祸，30号下午，两部摩托车在三星路三段发生
作用之后会再还原成水，温和不刺激，也不会伤害肌肤。所以母亲节要到了，还想不到到底要买什么的话，赶快到快点购，记得输入折扣代码 CTI 717，帮你把好康带回家。